时间很快过去了3个小时，伴随着汽车发动机的轰鸣声，4、5辆汽车停到了楚风家门口。这么多的汽车一下子进入村子，也一下子就吸引来了不少村里人的目光，随后也是赶忙跑过来看热闹。楚风和阿秀听到声音之后也是走了出来，就看到谢天豪已经从第1辆汽车上走了下来，随后赶紧迈着小碎步跑到楚风的面前，恭敬地鞠了个躬。大哥，这位就是嫂子吧？嫂子可真是秀外慧中，知书达理，温婉贤淑，和大哥真是绝配。行了，少在这里拍马屁了。楚浪和楚军在哪里？楚风的声音依旧很平静，眼神之中却有几分复杂之色。对于楚浪这对父子，楚风的确是打心眼里感觉到厌恶。就在后面的车上。谢天豪朝后面的车上喊了一声，把他们带下来。话音落下，几个小弟把楚浪和楚军给带了下来。此时的2人看着狼狈至极，脸上青一块紫一块，双腿显然已经完全被废掉了，必须要让2个人同时扶着，一张脸看上去极其扭曲，显然此时承受着极大的痛苦。小风，救救我，救救我们！小风，我是你的亲大伯，快点救救我们！弟弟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应该不听你的话，只要你能救救我们，以后你说什么这是什么。2人看到楚风的那一瞬间，就好像是抓住了救命稻草一般，给他们黑暗的世界带来了一丝丝生命的曙光。楚风却是一步步走到了他们父子的面前。大伯，堂哥呀，我早就提醒过你们了，不要再来招惹我。原本之前的事情我没打算跟你们追究的，可你们为什么还要来招惹我呢？为什么就不能乖乖的听话呢？小风，大伯和你堂哥都知道错了，我们向你赔礼道歉，你跟豪哥好好的说一声，放过我们吧。欠下的钱我们父子以后好好打工来还，求求你了。小风，咱们的身体中流淌着相同的血液，咱们是最亲的亲人，你可不能见死不救啊！看这2人如此狼狈的模样，楚风心情却平静如水，脸色也没有任何的波动。在这个世界上可有太多农夫与蛇的故事了。天作孽犹可恕，自作孽不可活。当你们做这些事情的时候，就应该考虑到会有这样的后果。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呢？这时，一群准备看热闹的妇女也是凑了过来。当几个曾经被骗过的妇女看到楚浪父子的时候，几个人瞬间就红温了。就因为家底被这俩禽兽父子给骗光，他们最近的生活可是相当的不好过。盛怒之下，几个妇女立刻抓着楚浪父子就厮打了起来。张快嘴和吴婶他们几个妇女持续输出了10几分钟之后，谢天豪也是赶紧让小弟制止了张快嘴他们。大哥，不能再打下去了，再打下去他们父子就没命了。行，把他们带走，直接送到局里去吧，然后把他们所犯过的事情全部都提供给警方，最好是让他们把牢底坐穿。谢天豪也是赶忙点了点头。还有这父子2个名下应该还有一些产业吧，至少应该也有一些属于他们且值一些钱的东西，把那些东西全部都变卖掉，到时候还给村里的这些婶子吧，她们都是农村妇女，也挺不容易的，这段时间在家里估计也没少受气。行，我知道了，大哥，那我先把他们送到局里去。随后便是开着车带着几个小弟和楚浪他们父子离开了。等谢天豪他们离开之后，张快嘴和吴婶他们几个妇女扑通一声便直接跪在了楚风的面前。小风，谢谢婶子，谢谢你的大恩大德，谢谢你的不计前嫌。小风，婶子对不起你，婶子不是人，对不起，是婶子误会了你。等几人跪着忏悔了3分钟之后，楚风心中对他们之前的埋怨，此刻也是烟消云散了。婶子们，赶紧起来吧，我只是一个晚辈，你们这样跪在我面前不合适吧？婶子，你们赶紧起来吧，方哥都不与你们计较了，你们若是一直在门口跪着的话，大家还以为我们在欺负你们呢。几个妇女站起来的时候，此时双腿都有些打颤。小风，婶子知道一句谢谢表达不了你对我们的帮助，以后家里要是有事有用得着我们的地方，尽管知会一声，我们一定会第一时间过去的。对，张姐说的对，小风你以后可千万别跟我们客气。好了，几位婶婶，你们的心意我领了，以后有事情的话，我肯定会找你们帮忙的。至于你们那些钱的事情，你们就在家里等消息吧，等有消息了我会通知你们的。不过你们也不要抱太大的期望，那些钱不可能全部追回来。这个我们知道，不管怎么说，婶子们谢谢你的帮助。没过多久，楚风和阿秀就送走了几个妇女。阿秀脸上挂着痴痴的笑容，盯着楚风。楚风笑了笑说道：咋这么看着我呢？我脸上有饭渣吗？没有，我就是觉得方哥你怎么这么善良呢？这件事情若放在其他人身上，肯定是不愿意帮刚才那些婶子们的，毕竟他们之前说话实在是太难听了。你错了，阿秀，我没有那么善良，也没有以德报怨的崇高品德，我只是觉得没有必要和一群妇女计较那些小事，那样的话我太忙了，也活得太累了。吃完早餐之后，
楚风准备去一趟海西市，一来认认真真的去感谢一番万曼丽，二来就是去搞一些客船和小型吊船。阿秀，等会儿我准备去一趟海西市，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？去海西是干嘛？是这样的，前段时间万曼丽帮了我不少的忙，所以今天过去，我想请她吃顿饭，好好的表达一下感谢，顺便再去弄一些客船回来。哦，我就不去了吧，峰哥。三婶昨天跟我说，这2天有人想来看看咱们的鸡，可能会有收购的想法。到时候阿婆和三婶肯定忙不过来，所以我得帮忙去盯着点。楚风点了点头之后，又开起了玩笑。也行，不过你就不怕他把我拐走啊？阿秀笑了笑，一脸认真的说道：我不怕，我相信你。而且，若是你真的会被其他人拐走的话，那我也没办法阻止呀。好了好了，跟你开个玩笑，我们就是简单的去吃个饭，表达一下感谢之情。我相信峰哥。对了，咱们的鸡苗价格要比市场上的卖的更高一些，到时候你帮忙盯着点，价格至少要高出市场价格的1半，因为咱们的那些都是真正的3养土鸡，而且鸡肉的口感和营养价值很好。若是达不到我所说的那个价格，到时候就不要买。我记住了。毕竟是用林业喂养过的鸡，价格肯定要比市场上的高得多才行。